陈老师你好。哎，你好。你先把你的这个艺术背景介绍一下。我是读智慧美工，毕业之后就去台北，那我走的是室内设计，后来回来我们这边呢从事的就是一样是做商业设计，还有纸雕手作教学。嗯，那因缘机会接触了果干，那也开始自己做了果干。嗯，但大部分都是零添加，没有添加一些就是很纯粹的东西。那你为什么会特别想要做果干的一个创业？那时候是为了想要参加一个，也是一个市集。那我手作在那个市集，那个市集是属于是音乐市集，那他们希望都是食品，那我因为是做手作，所以我就产生了果干这样的东西，只是为了想要去参加那个市集。哦，就赶快学果干然后去摆摊就对了。对，哦，那后来怎么又接触手作，包括你这些艺术花？我本来就是都一直在从事手作。对，那从事这个是也为了教学，为了教学，因为我们要一直更新，一直在进步，一直充实自己。对，就学生跟久了，你的东西要进步就对了。对，也要一直更新。那现在最夯的就是牛柳棒，叫毛根花。对啊。好，那你要做毛根花的手作，你是不是就要常常观察花卉？对，因为本身做纸雕，纸雕我对花，其实对花还是对你说动物、昆虫、人，其实我们已经很了解透彻，我从事纸雕二十几年了。所以纸雕就是因为你的美工背景嘛？对，所以纸雕其实是我的本业，那商业设计是辅助，然后后来又加入了这些手作。所以等一下你现在是烘焙果干跟那个手作都有在做就对了。对对对。然后这个是你的全职哦。对。你那时候是哪一年决定要回来嘉义这个？在107年回来这边。对。那回来我本来是在北港，在新港这边有个在这边教乐龄那个老人家，那理事长请我过来当他们的，就是协助他们。后来就在新港这边，有了工作室。哦，所以这些手作本来就是你的这个专长。对，那本来就是我的专长。除了接乐龄，有接小朋友吗？小朋友也有啊，那也有跟图书馆合作。那通常其实我最大的客源是，除了幼稚园。国中、高中、大学也有，我有接过大学，那也接过香港的。因为我们其实我的工作跟网络其实很密切，都是靠网络去大家搜寻，就是我的纸雕部分应该会在搜寻的最前面的。所以纸雕等于是做最多就对了，做最久了。纸雕做了二十几年了。那我们最后讲一下果干好了。果干的这个烘干是它有什么特别的技巧吗？你要注意它的湿度跟那个它的温度，还有温度你不能只是一个温度到底，所以你要随时去注意它的变化。是。对，而且要翻面，有的果干它要翻面。而且烘果干的时间是非常长的。嗯，很长。像我做凤梨它大概要三天。而且它没有间断哦，要三天的时间吧。三天连续烘啊，哦，所以非常花时间。那是不是自然成本就高啊？那售价就高是不是？其实你售价没有办法高啊。果干这个东西其实在市面上很多，所以我的竞争者其实也很多。我觉得很容易比价。但是还好，果干只是我的附带产品，我只是为了玩市集而产生的东西。但是因为我的果干，我选择的，比如说我香水柠檬，我的凤梨，我都是找那个有产销履历还是自然农法的。因为第一，它不是我最主要经济来源，所以我不会很 care 它的利润是多少，就是尽量以在地然后有认证的就对了。对，那我有个客户，他跟我讲，他说其实我的柠檬干比别人贵，但是他愿意，因为我的他才敢吃，安心就对了。对，谢谢于涵老师。谢谢你，谢谢。